子宫颈癌为女性癌症发病第一位，以25岁到45岁的妇女最为常见。初期的子宫颈癌往往没有症状，多数是在子宫颈抹片检查意外地被发现。患子宫颈癌的原因之一是年轻时开始性生活，或者有较多的性伴侣。据统计，91%的子宫颈癌是因为感染 HPV 病毒，也就是人类乳突状病毒而引起的。女性可以在未发生性行为之前打预防针，来预防 HPV 病毒的感染。子宫内膜癌又称子宫体癌或子宫癌，高发年龄为58到61岁，主要是因为环境荷尔蒙的影响、饮食不当或者是过度使用补品造成。肥胖、高血压、糖尿病、未婚少产的妇女容易罹患子宫癌。卵巢癌被称为最沉默的杀手，死亡率较高，虽有治疗药物却无法完全改善病情。治疗卵巢癌是先手术再化疗，约20%患者在化疗6个月后会复发，需要不断的重复治疗。